快船自媒体坠入破防了，今天快船惨败步行者。哈登本场比赛的表现非常差，在场上毫无进攻欲望，防守端被一步过，毫无防守可言。在场上的表现真的是一言难尽。赛后他转发了此前怒喷哈登到哪儿都有问题，你就是问题本身的视频，并写道：之前我不太懂，现在我欠你一个道歉。此前在与独行侠比赛中，独行侠评论员在赛前怒喷哈登2分钟，他说道：哈登去哪里都有问题，就是哈登自己本身的问题。而这位快船自媒体入看他的头像和简介也是小卡球迷，看来小卡球迷也看不下去哈登在球场的表现。哈登到底是如何做到去哪个球队都被自己球队的球迷反感的呢？哈登这些年的所作所为也是相当炸裂，3年换4队，年年逼宫管理层换队，从火箭到篮网，从篮网到76人，再到76人到快船，基本上每一年都在逼宫管理层换队。当年从火箭到篮网的时候就逼宫管理层换队，不去训练营，然后体重飙升，拒绝火箭3年1.5亿美元的超级顶薪合同。在篮网答应篮网管理层会留下来，结果还是偷偷去联系76人，这叫做背信弃义。在76人去快船的时候，季前赛拒绝为76人出战任何一场比赛，并且指定想去快船，希望76人交易他。可以说这些年哈登换队能力简直是联盟独一档的存在，并且哈登去的每一个球队都搞得乌烟瘴气。哈登这几年年年2轮游，失败后总会甩锅队友和教练，在火箭甩锅保罗，在篮网甩锅欧文和纳什，在76人甩锅恩比德和里弗斯，如今在快船，他的球迷动不动就甩锅威少和乔治。总之，哈登到哪里，哪个球队就失败。这些年来，季后赛年年稳定拉胯，特别是关键时刻的比赛，哈登的拉胯从不缺席，被球迷称为拉胯登。关键时刻的时候要他站出来的时候，他根本站不出来，关键时刻总是隐身，要么就是拉胯。根据数据统计，哈登季后赛12场命中率低于20%，哈登则打了160场，而乔丹、詹姆斯、科比、杜兰特、库里这5人加起来一共只有6次这样的表现，这5人生涯一共已经打了994场季后赛，而哈登也正式成为 NBA 历史最拉胯的球星，没有之一。哈登命中率不到30%的比赛有30场，占比赛场次的18.7%，整个季后赛命中率42.4%，三分命中率33.8%。而哈登在关键的比赛抢七基本上全部拉胯。在23赛季76人打凯尔特人的比赛，哈登抢七11投3中，第4节0得分，全场仅得9分，76人被淘汰。在21赛季篮网打雄鹿，哈登关键的抢七17中5，三分12中2，造成杜兰特独木难支，最终篮网被淘汰。在22赛季76人与热火的比赛，有几场比赛末节0分，下半场都是2分或者4分。在2018年西决抢七29中12，三分12中2，带领球队3分27中0，输给勇士，错失总决赛。可以说，哈登一到关键时刻的比赛必然拉胯，这简直就是哈登整个职业生涯的缩影。所以很多球迷都说过一句话：有哈登的球队就注定不可能有冠军，因为他在场上总是懒散散步，毫无斗志可言，关键时刻不敢出手，防守又是眼神防守，从来不跑动。而且对自己的身材没有要求，太胖了导致脚步太慢了，过不了人，被任何人一步过，又不肯多学技术，在季后赛总想着碰瓷造犯规，把得分能力放在裁判身上，一旦裁判不吹，哈登就必拉，这就是哈登一到了季后赛就拉胯的原因。他得分手段太少，除了后撤3分和碰瓷罚球，基本上就没有了。所以哈登这种打法是注定不可能成功的。哈登实力不怎么样，而每一次失败都会把球队搞得乌烟瘴气，所以这也导致哪个球队的球迷都不喜欢。记得哈登去篮网主场打球的时候，被篮网球迷一片嘘声，就知道哈登这些年的所作所为让很多球迷反感了。